是2015年哦。哎，不要推我，不要推我！小心啊，小心！协会。讲了半天，说法一变再变，可是我们看到的是，这个两周多来，其实没有任何的人拿得出真正不法的证据。那委员，你自己双标的争议要不要讲清楚？有关于这个服贸的部分，不是说奉陪到底吗？那现在媒体都在奉陪你啊，是不是要？对他2015年，他的协会的申请是2015年。不要推我！不要推我！哎，叫警察来！我刚刚完全没有推你，为什么要推我？真的没有推你，你够了吗？我刚刚是在问你，这位先生，你已经问过我很多次了，包含在上一次你也追着我，你已经问过好多次。对他2015年，他的协会的声明是2015年哦。哎，不要推我！不要推我！你为什么推我？我没有推你。哎，干嘛推？哎，你的问题你已经问过好多次了。对，他2015年，他的协会的声明是2015年哦。哎，不要推我！